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ky， 今天我们带各位一起去赏枫了，那我们就出发喽 ，Go！ 带各位出发，拱北店，这边是戏子的赏枫圣地啊。今天是12月27号，那我们从旁边这个比较轻松的步道慢慢往上走，两边都有很像日式的灯，走起来还蛮不错的。彼岸桥，这边的还没有绿啊，还没有红。哇，你看这一片墙，树都长下来了，好漂亮。仙洞，八苦是人为之佛法，仙方即是我感神恩呢。八仙洞看看，带各位去走八仙洞入洞。哦，老一圈。天玄母娘娘，就是大石头铺成的步道，还蛮舒服的，清幽啊，天气好爽啊，非常漂亮。带各位来去戏子拱桥赏枫啊，必拍的就是这个双拱桥。不过你要拍到这么好的位置呢，你可能要冒着危险走上来。那这边是要高绕上来，就可以拍到俯视的角度哦。